我们就是说，因为马上到年末了，想给大家争取一点点福利。之前在深夜发了一条微博，请大家来发了一些就是他们很想听的歌，我们总结一下，每天可能唱一首或者2首，就是清唱给大家听一下。好，你滑，我说停了。好啊，这个就交给命运了啊！玛丽嘿，流沙孤单喧哗，孤单喧哗，你有想唱？我想听流沙，你想听流沙？我替大家点歌。好啊，我就唱流沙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选流沙送给大家。有什么放不下？昨日如烟火，未来如流沙。谁知道下一分、下一秒会如何变化？有什么放不下？青春如昙花，岁月如流沙。天再高，地再大，也容不下寂寞啊！感情又潇洒。Song 2今天你 pick 哪首歌？天之驕女。旁人話我喜你，居然揀你，別離世間這麼犀利，明日變成戀愛傳奇，覓個辦法做個預算，每分每刻每日都於一起，但是你我都險見地情人就似好的知己，但若你有別的女子，也許我都永不會知，從何管希望是否陪你，這一周不過10個星期，真可交給你。卡。Song 3今天我把歌词都準備好了。什麼？這首大家也很想聽。人人生來沒伴侶，非一對，沿途遇上同類都只不過這段歲月同誰曾是你全換樂趣，行下去遲早都告退，當他必須走不要再追，別追問不懂一切物種，獨自的降生，然後再一個歸去。若愛是曇花，幸福過眼是廢墟，無人真擁有過，可是春色可以藏心裏。